欢迎观看曹操大哥短视频。大家好，我是一名房东，前两天收留的一个短租小姐姐今天突然和我这样说，我想和你商量个事儿，就是可能由于我的工作调动，以后我可能要来深圳长租了。这好事啊，欢迎欢迎啊，你来了就是深圳人嘛。但是吧，就是我自己的预算不太足，所以我想着啊，能不能？他这是想少付点房租吧？我这每个月房租3000，水电300，还有我这个洗袜子劳动力，我都不算他钱了。这样一算，我好像会亏很多啊！不行不行不行，我得把握住自己的底线，不能被美色所屈服啊！没关系没关系，先住着吧，钱不钱的无所谓，就交个朋友嘛。真的吗？啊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感谢你了。臭豆巴得，我接个电话。在干嘛呢？你想我了吗？不是，咱俩啥关系啊？你就天天说这话，钓鱼钓我这来了，我不吃这一套啊。这是谁呀？啊，你旁边是不是有人啊？啊，我旁边能有啥人？我没人，我一个人在家呢。你可骗不了我，我就在门口呢，快开门。啊？哎，我才不信呢。心虚了吧？你肯定是趁我们不在的时候带女孩子回家了。你别血口喷人啊，我跟你讲，你没有证据别诬陷我啊。也要证据是吧？那我现在就开门进来了吗？有种有种有种你开呀。